他说咱俩保持一定的社交距离。这挺伤人的这话。我是我，我妈是我妈，所以就想刻意的惩罚我妈的同时也惩罚我自己。那一次的主题是和妈妈的一天，所以我非常希望我妈能陪我去，我能够向别人证明我妈妈很爱我。结果在这次活动的前一天，我妈和我说她单位临时有事去不了。这时候我爸自告奋勇地说没事儿，爸爸陪你去。当时我觉得生活里有爸爸有姥姥跟姥爷在，我的生活的角色是有替补队员的，可以替代我的，但是我的工作无法替代。爸和我说一定要好好学习，听妈妈的话。然后他说我爷爷病得很重，要去照顾我爷爷。结果我爸一去就不复返了，就再也没出现了。谢谢你来了，敬请关注。有请主持人涂磊。真情致谢，重新开始。好，谢谢大家都来了，欢迎来到重庆卫视，谢谢你来了，我是涂磊，欢迎电视机前和现场的所有的观众朋友们，欢迎你们。参与节目评论，报名参加节目，请扫描屏幕右下方的二维码关注谢谢你来了官方抖音号和快手号，扫描屏幕的右下方二维码关注重庆卫视官方微信号，参加情感心理测试就有机会获得精美礼品一份。来，我们认识一下三位嘉宾老师，心理专家白燕仪，媒体评论人石树思，重庆卫视主持人柴子路。好，让我们一起走进今天的故事。我觉得一切因他而起。我做了很多伤害他的事儿，我觉得是他欠我的。我很想逃离，逃离他的管束，逃离这个家。直到那天，我发现我错了。看着他长出的白发，我越发自责。妈妈，对不起，因为我，你总是小心翼翼。掌声有请今天的被制线人李雅红。主持人好。你好。嘉宾老师好。好。观众朋友好。请坐。你好年轻啊。嗯，谢谢。你四十几啊？我五十岁。看着像四十出头，跟我差不多年纪。你闺女啊？是。做了什么大逆不道的事儿？我觉得没有什么大逆不道的事儿啊。在他的成长过程中，他现在可能有一些反思跟醒悟，想跟我道歉。但是作为我来讲，其实没有什么可以道歉的。你看，孩子来道歉都说不需要，应该的，我也对不起他，道歉就道歉，咱受之坦然。好，对吧？是错了就是错了，但该鼓励的就鼓励。你觉得他因为什么而道歉？因为他成长过程中他有一些特别叛逆的行为。比方说我们两个人去逛街啊，我想牵他的手的时候，他把我的手推开了。他说咱俩保持一定的社交距离。社交距离？对。这挺伤人的这话。是。咱们曾经最近的距离就是你住着我的房子，在我肚子里。对。该道歉。待会儿我好好批他。好，谢谢。可以不？可以。可以啊。掌声有请制线人何欣。
持人好，嘉宾老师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请坐。社交距离一般有多远？因人而异吧。因人而异啊。如果是我们这种陌生人第一次见面，我们的社交距离应该保持多远？两米吧，两米左右啊。还好我们这起码四米了啊。那跟妈妈的社交距离呢？当时有点远，现在很近。你说这话什么意思？要保持社交距离？因为当时比较叛逆嘛，就是觉得自己是一个独立的，就是小大人，就觉得，我是我，我妈是我妈，所以就想刻意的，就是惩罚我妈的同时，也惩罚我自己吧。所以想尽量的避开我妈。那你现在还叛逆吗？现在好多了，过了青春期。今年多大？23岁。你脸上怎么那么板呢？就是特别严肃的样子。可能就是心事多吧，工作压力大。有心事啊？因为我觉得和我妈在相处过程中，我妈总是很紧张我，总是很小心我。有的时候就是我妈在家里打扫卫生、收拾东西的时候，就难免会觉得不敢轻易碰我的东西，总是再三的问我可不可以碰，可不可以动你的东西，你会不会生气？有的时候回家晚了，加班，然后点外卖的时候，其实我能感觉到我妈是不喜欢的，但是她也不会说什么。他去厨房帮我做好了饭，然后赶在外卖来之前他去做一口我爱吃的，然后可能我就会去吃他做的饭了。就是我妈总是特别担心我，但是又不敢和我说。我知道了，不是亲生的对吧？所以要小心翼翼，是这意思吧？不是。那为什么要这么小心翼翼呢？怕他呀？我觉得他现在的工作压力跟这个学习压力都特别大，我不想给他增加负担。同时呢，就是他的时间也很紧。嗯，我想为他多做一些，多唠叨没有用。啊，我觉得做一些力所能及的工作更有效。我怎么感觉你像个保姆呢？你的东西我可以碰吗？你的房间我可以打扫吗？床单我可以换吗？像不像个保姆？像。那为什么一个母亲会沦落成一个保姆呢？可能我之前做了很多伤害到我妈妈的心灵的事儿，就是对她心理造成了一定的这个伤害。把你的数宗罪一一说来。因为之前我妈工作特别忙，是一个事业型的女强人，所以大部分时间都是我和我爸在一起。我妈经常出差去外地，这个时候我就觉得别人都有妈妈，我感觉我的妈妈不这么的像一个好妈妈，所以我经常一个人有的时候在弹钢琴然后练乐器的时候，我在窗户外面看到公园里面别的小朋友都有他们的妈妈陪他们玩，他们在笑，他们在闹，但是我能想到我妈妈也许在另外一个地方，我不知道她想不想我，我不知道她有没有真正就是关心我。直到我妈有一天真正回来的时候，我觉得这个形象已经有点陌生了。我妈穿着工作服风尘仆仆地提着行李箱回来的时候，我下意识地说了一句阿姨好。那个时候我妈愣了，然后赶快过来安慰了我一下，我才意识到哦，我妈妈回来了。那是多大的时候？差不多3-4岁吧。那个时候你什么工作？在银行工作。当时的工作很紧张。什么职位？我是在分行的一个管理部门。出差的频率大概多少？几乎每个月都需要去珠海。那你挣的钱是不是比他爸多那会儿？多很多。多很多是几倍呀？3倍吧。3倍。嗯。所以形成了老公在家照顾孩子做家务，你出去挣钱。对。当你女儿说阿姨好，你应该心里很难过，就跟她说我们保持社交距离是一样的感受。是。这样的状况持续了多久啊？我觉得从幼儿园到小学的时候。嗯，他参加家长会吗？很少，都是我爸参加。那早上谁送你去幼儿园上学呀？我爸。你爸？哦，那做饭呢？也是我爸。洗衣服呢？也是我爸。你爸照顾你照顾得好吗？嗯，很好。我爸会抽很多时间陪我玩，而且我爸的工作也不是很紧张啊。所以可能协调得比较好吧。啊。做饭也做得好吃是吧？对，他专门报了一个厨艺班，就在外面专门学过的。你爸会给你梳小辫吗？会。你妈给你梳过吗？我妈梳过，但是梳得太难看了。啊，反正总而言之大部分时间你的记忆里面只有父亲。
对，小时候的时候确实是。小时候。我记得在有一次学校办亲子活动的时候，那个时候我非常希望我妈去，而且那个月我妈正好也不用出差，然后我妈就跟我提出保证说，孩子这一次我一定会陪你去。我当时非常开心。就亲子活动。对。然后那一次的主题是和妈妈的一天，所以我非常希望我妈能陪我去，我能够向别人证明我妈妈很爱我。这次爸爸代替不了了。对。然后结果在这次活动的前一天，我妈和我说她单位临时有事去不了了。这时候我爸自告奋勇地说，没事爸爸陪你去。结果在那一天，所有的小朋友的家长都坐在教室后方，只有我爸一个男妈妈坐在女妈妈的中间，然后一直不停地鼓励我。我那天觉得很难受，我觉得我不想再继续下去了，但是我爸还是陪着我最后进行了活动，然后拍了照片。回到家里以后，我妈那天也是很晚很累加班回来，我当时就斥责我妈，我又哭又闹，我说你不像其他的小朋友的妈妈这么爱我，我觉得你像一个后妈，那种感觉就像你有一个很想吃的冰淇淋，你拿在嘴里，然后你觉得我马上就能吃到了，我也很想享受那种甜味，但是这个时候它化了，它留不住，有一种失望的，就不抱希望的。但是因为那个时候比较小，我觉得我妈也许会改变，我相信我妈也会爱我。现在回过头来看，那段时间是不是做得太不够了？是，当时我觉得生活里有爸爸有姥姥跟姥爷在，我的生活的角色是有替补队员的，替补队员可以替代我的，但是我的工作无法替代，所以就是把大部分精力都放在了工作上。另外呢，我觉得孩子还小，爸爸跟姥姥姥爷都可以照顾他，这个当时的起居生活应该生活没有问题的。这样的情况持续到了多久？这种平衡打破了这么长时间一定会出问题嘛，是吧？一个经常在外面，爸爸经常在家里面，不光是你跟孩子之间的亲密感很差，你跟你老公的亲密感也很差，这一定会出问题。这个一直持续到我初中的时候，初中有一年初二的时候，我爸有一天送我上学，然后我觉得我爸有一点沉重，就是情绪感觉很低落。当时我爸和我说一定要好好学习，听妈妈的话。然后他说我爷爷病得很重，要去照顾我爷爷，因为我爷爷在石家庄，就是离我家有点距离，我家在天津。结果我爸一去就不复返了，就再也没出现了。所以那个时候基本上生活中就只有我和我妈妈。离婚了吧？是，生活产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我意识到这个生活我只有变化才能生活才能维系。你看啊，一个是经常在外面挣钱的人，一个人是挣得少在家里维持这个家庭运转的人，即便离婚，孩子也应该交给那个擅长照顾他的那个人，也就是父亲，但父亲却走了，那只能说明应该跟出轨有关系。对，您判断的对。你是不是五雷轰顶啊？没有。没有，你有预兆？也没有预兆。他告诉我的时候，你很平静。也不平静，我挺心里很难受啊。但是，也在很短的时间内，你就适应了，把婚就离了。因为当时他告诉我的时候，这段关系已经无法挽回。那，他走了。家庭需要完全由你来承担，很多你不擅长做的事儿，你都得开始做。对。首先我换了一个工作，这个工作不需要出差，但是呢是一个前端销售的岗位啊，需要带团队。工作了一段时间，我发现这个工作的时间更长，下班会更晚，然后磨合了一段时间，我觉得还是不行，又换了一个银行，这个银行规模更小了，然后他
可以实现我早九晚五的这个时间工作时间，得到的呢就是很少的工资了。少了多少？只是我第一份工作纳税的钱，税金。20%？差不多吧。失落吗？失落，很失落。很失落。但是没有办法，必须做这样的决定。另外呢，家里面，需要我学着去做饭。但是家庭生活不是说谁能够突然拿得起来就拿得起来的。是。什么做饭、送孩子这一类的。妈妈做的怎么样？开始不是很好吃，因为我妈之前不像我爸那样就是在外面专业学过。而且我妈虽然说她工作换了，但还是比较忙的，相对于来说。所以那个时候我上学很早，我基本上不到6点我就要起床，7点之前我就要出门了。但是我妈一开始很难适应我的作息，就早上起来匆匆的熬一个粥啊，或者做一碗面，但是我不爱吃，所以起初我是一口都不吃的。后来我妈经常做，我觉得不吃不合适，有点伤害到我妈的这种行为了吧。然后后来我就开始带，可是带了以后我就扔到家门口的垃圾桶里了。后来有一次我妈发现了，我妈就问我为什么不吃早饭啊？我说因为你做的实在太难吃了，我实在吃不下。从那以后我妈就开始看菜谱，收集网上营养早餐的做法，然后跟着学做饭。慢慢的，现在我基本上每天都会在家里吃饭，我妈做饭已经做得很好吃了。这是一个痛苦的过程还是一个享受的过程？是一个享受的过程。没有一点痛苦吗？有一点，就是有很多无奈。这个做早饭还好一些，慢慢熟能生巧，但是他爸爸离开以后，家里的电器、家里的这个设备出现问题的时候，会让人很着急的。比方说有一次孩子在写作业的时候突然间就断电了，排查了家里很多的这个闸呀什么，然后发现是入户的一个闸坏了。然后我就当时带着孩子去麦当劳24小时的餐厅，把作业写完，把转天需要复习的课程复习完，然后我们两个人就回到家里睡觉。早上起来以后安排好一切，我送他去上学。我中午我就到这个电器城买了一个这个入户的闸，因为我大学学的是工科嘛，然后就找出相应的书来，然后对着那个电路图把这个闸换了。等这个家里的灯都亮的时候，我心里特别高兴。然后下午接完孩子回来，第一时间先打开家里的灯，孩子也说哎呦这个电怎么这么早就修完了，太好了。所以我觉得当时心里也充满成就感的。说实在话，在那段时间突然接手家庭的所有的工作和孩子，你在不断地锻炼自己家庭的技能，对吧？但同时又要承受失去事业的落寞，你痛苦？我把这个痛苦都放在陪伴孩子上。因为当时有一个很大的矛盾，他面临着初3毕业，毕业学习当时的学习下滑，我给报了一个当时比较相对远一点的学校，他不愿意去，因为早上起来跟晚上没有人接送他了。我想了个办法，我早上起来我去送他，他上课期间我在旁边的教室等待他，我拿着我需要看的书在那儿等着他。他放学以后我们俩一块儿回家，会找一个好一点的餐厅，我们俩吃一顿比较可口的饭菜，然后呢我们俩会谈一谈聊一聊，这样呢让他在下周来培训的学习的时候会有所期待，慢慢的他就把这个不良的状态向正常的回归。你感觉幸福吗？我陪伴他的过程挺幸福。有以前挣钱幸福吗？不一样。不一样。不一样。带孩子也有成就感吗？也有。你是不是把这也当成一个事业在干？当时是吧，所以我觉得啊，在管理他，在陪伴他，他的进步就是我的进步、我心里特别高兴。你觉得你母亲是一个挺有能力的人？对。是一个想学什么就能学成的人。
对，所以在他迅速的接管了家庭所有的事务繁杂之后，你从最开始的不适应到适应，在这个过程当中是不是也体现了母亲的应变能力？对啊，我觉得我妈妈是一个女超人一样，就是她的学习能力很强，她能够在关键的时刻，她能够站在我的角度，能够保护着我，我觉得很感激，这也是我今天来的原因。什么时候知道他们俩离婚了？初中毕业的时候，中考以后，我觉得正常情况下，我爸爸应该会为我感到很高兴，应该至少和我见面，然后我们一起庆祝。但是我爸迟迟没有出现，也没有联系我。我曾经有几次追问过家里人，但是谁也不愿意告诉我究竟发生了什么，只说我爸爸在照顾我爷爷。后来有一次我和我小姨聊天的时候，我小姨无意中给说漏嘴了，她说，哎，你爸和你妈其实早就离婚了。当时我觉得非常震惊，我觉得非常绝望，我跑过去质问我妈，我说为什么你不早告诉我，为什么你隐瞒了我这么久，到底是不是因为你的原因我爸爸离开了，如果你早告诉我的话，也许我们能够挽回，但是我觉得现在已经太晚了，我爸爸已经组建了新的家庭，已经成为别人的爸爸了，我觉得我可能没有爸爸。你觉得你如果早知道的话可以挽救，所以呢就有仇恨了是吧？我觉得那个时候开始我和我妈妈之间就有一个屏障了，我不想再和她沟通，我觉得她说什么都很虚伪，所以我当时就是尽量的避开我妈妈。我在上学的过程中我也不愿意和同学和老师交流，我觉得如果和别人说太多的话，大家可能会孤立我，大家可能会觉得我是一个弱势群体，所以那个时候对很多事儿都很冷漠，都很不关心，又很叛逆。那个时候也伤害了我妈妈很多，她每次想要关心我，她想要靠近我的时候，我都把她推开了。她每一次都是和我老师和我班主任在沟通，尽力的通过老师了解我的情况，经常拜托他，希望他能多多关爱我，因为我家庭的情况可能我有点缺少父爱。我老师跟我说了这个以后，我其实觉得更加的生气，因为我觉得这是我的隐私，我妈妈在我不知情的情况下把我的秘密告诉别人了，会让我觉得我更加自卑。所以后来我老师也是不停地和我沟通，然后更加肯定我。这个过程中我妈妈也不停地就做了很多努力，更加地去照顾我。你母亲应该不会在经济上克扣你吧？对，我妈妈对我很大方。那个时候一般家里都会给，像我同学都可能给一个10块20块钱的零钱，那个时候我妈基本上都是几百几百的给我，甚至几千，然后怕我这个钱就是不是很好拿，然后甚至就是开了张副卡给我，就是随便刷。然后就觉得因为不愿意回家嘛，经常在外面就是待到很晚，不管吃饭呀、日常消费啊、买衣服呀，就通通都是我刷，然后刷的也价格很高。那个时候老师也说，感觉年纪这么小就用奢侈品，就用一些和学生身份不符的东西。然后那个时候老师也不断的跟我妈沟通，我妈从来没跟我说过，就是默默的包容着我吧。那这里出现两个问题啊。第一个问题，大家可能会想，当你知道离婚的真实原因的时候，按道理应该恨父亲，为什么反而恨身边的母亲？大家会有这样的矛盾，为什么？因为我觉得其实很多时候人受到伤害或者说情感有所缺失的时候啊，他只会不会想自己的原因，会想的是周围人的原因啊。那你恨父亲呢，你干嘛恨母亲呢？但是当时所有的不良情绪，所有的这个绝望的出口，我只能找到我母亲，因为母亲是离我最近的人。你只伤得到你能伤的人，这个能伤的标准在于两点，第一，这个人离你近，第二，
这个人不会反驳，而那些早就成了家的人，你也伤不到他。第二个问题，这离了婚到底什么时候该跟孩子坦白，这是好多离了婚的父母最大的一个问题。早了伤害他，影响学习，晚了孩子反过来记恨你，他就是个典型的例子。如果事情再让你选择一遍，你会选择什么时候告诉他？我会在事情发生的时候告诉他。当时告诉他。不怕伤害他了吗？不怕影响他学习了吗？可以调整。可以调整。当时他的情感出口，他的选择不会耽误很长时间，他会跟他爸爸建立很好的联系，对他以后的生活会提供很多的帮助。这事儿要重来，你选择母亲什么时候告诉你？你希望什么时候知道这个确切的消息？我希望当时。你也希望当时。我觉得这个问题各种各样，按他这种性格当时是没有问题的，我觉得他能接受，但有些孩子真不能当时告诉。你怎么保持如此冷静的？他就像一个模特坐在这儿，那个橱窗里的，脸上漫无表情，只有在说到父亲的时候，他会悲伤的落几滴眼泪。你平时就这样吗？是。高冷范儿。是。啊？对，就是。那为什么有的时候又忍不住要笑呢？就是忍不住笑，他又要忍住。你在做自我斗争啊？有时候会吧，我觉得因为。之前从中学之后，就是因为自打我爸不在之后，我就觉得你爸不是不在了，你爸是离开了。我爸离开了之后，我就觉得有的时候有人会说到自己家庭的，比如说很温馨啊，很和谐，或者说到他爸爸怎么样，那个时候我会尽量控制一下，就是说不轻易悲伤或者说特别开心吧。累吗？自己控制？还好吧。还好啊。你今天把自己控制的怎么样？你觉得？也还好。你满意这种状态吗？不是很满意。不是很满意就放下。你不是今天来道歉的吗？道歉完了之后，明天跟母亲要开始全新的生活吗？对吧？那么绷着干嘛？他跟他母亲完全是两个不一样的人。你看，我一看，我回头一看他母亲，那这是一个特别朴实的母亲，啊。大学考的哪里？北影。他以前想考艺术院校，你是知道的吗？我不知道。他怎么突然之间考北影了呢？等他报志愿的时候，他说他要考艺术类。在高三的阶段，他也跟特别好的同学闺蜜做了一些艺术类的课外班的学习。我一开始计划他是考财经会计类的。跟你一样。是因为我不想让他吃当初我在爬坡的这个苦，我想。在我的基础上应该给他一些借鉴，我的经验都可以跟他进行分享，但是他愿意走自己的路，他愿意考艺术类的学校。当我知道的时候，他已经决定了他要考、这个、你是故意要跟他相背着来，还是自己真喜欢？我第一点考虑是因为我不想选择和我妈相同的职业。有这个原因。这个是最主要的。然后后来我发现我周围朋友很多都是学艺术，我觉得这个我感兴趣，而且有人能帮我，能够告诉我应该怎么去学，我觉得和朋友在一起很开心。你也没反对。当我了解他的愿望以后，我帮着他去选择学校，去这个选择专业。我希望他更快乐更健康，而不是事业更成功。终于想明白了。你应该很意外吧？对，当时比较意外，因为当时我妈为了能够让我上财经类院校做了很多努力，找了人，然后了解了很多各个学校怎么填报呀，然后分数线多少。当考完以后，我临时和我妈说，我说我不想上那些学校，我有自己的想法。那个时候我妈没有说太多，她把之前自己准备的资料都放在了旁边，过来和我看我想报的学校，帮我分析，帮我出谋划策。包括现在这个学校能够成功的考上，也是感谢我妈当时为我计划了很多。你考的分高吗？在天津市艺考是第一名。那说明你有这个天分吧。那在大学期间，因为在高考的时候母亲支持你，有没有对母亲的仇恨减轻了一些？当时已经慢慢转变成一种淡漠了，因为我觉得
有了自己新的大学生活，我觉得我自己已经成人了，完全独立了。我想摆脱家庭的束缚，我不想这么像原来一样天天在家里，天天要和我母亲在一起。我觉得我有自己的朋友，自己的社交，甚至以后可能会有自己的生活，自己的事业。学费都是你母亲提供还是你勤工俭学？都是我妈提供。负担重吗？当时在国内还好。哦，还去了国外啊？他有一年到美国去交流学习，这一年的负担还是很重的。他去美国读大学的时候，那个时候工资多少？那阵儿工资20000多吧。够吗？如果把工资兑成美元都转给他，他够，我这面就很拮据了。拮据到什么程度？拮据就是有时我会到我爸爸我妈妈那儿去吃饭的是吗？啊，他出国的这一年我几乎没买过衣服。想他吗？他在外面的时候。想他。但是他几乎不怎么跟我说他的困难，只是报喜不报忧。我觉得在美国这一年他成长了很多。其实在这段长达5-6年女儿对你的怨恨、淡漠、保持距离，这对于你来说是煎熬。对，自己老拿热脸贴个冷屁股，那你的价值在什么？因为我知道他当时正处在叛逆期，他的压力也很大。我陪伴他走过这个过程，我改变我自己，我多做一些，他一切都会越来越好。等他到年老的时候回忆的时候，跟我妈妈在一起的时候是最快乐的。我希望，也是我人生里我觉得最值得的。你如果没有因为婚变的原因而回家做这些家庭主妇的事情，你应该会有一番事业吧？是。后悔吗？不后悔。人的一生都会遇到挫折，一个人不会一帆风顺的。遇上挫折，只要你能面对，你能坚持走下去，我觉得就是好的人生。是不是我把你这番话可以理解为这是你应得的？现在在国内是吧？对，现在在做后期，类似于后期类的工作，签了公司。为什么挑在这个时间点过来道歉呢？因为我觉得我妈妈不再像原来那样是一个女超人的形象了。就比如有一次我从外地回来的时候，我发现我们家已经搬家了，就搬到一个新房子里，而且房都已经装修好了，家具都摆放得很好，而且我妈已经在里边生活了一段时间了。但是这些我妈都没有告诉我，她去忙装修，她工作很累的情况下她要去搬家具，包括她因为装修有时候她亲力亲为，所以她生病了她都没有和我说。还是我小姨和我说，说我在外地的时候我妈有一天重病住院了输液，那个时候我小姨就第一时间就想到给我打电话，但是我妈说不要给她孩子打电话，她在北京呢，如果她连夜回来的话会很累的。我也慢慢想要了解我妈，想要弥补之前对她的伤害。等我装修完了以后她回来的时候，她发现我长了很多白发，然后她说妈妈去染一染吧，你还很年轻。在以后的我们俩共处的过程当中呢，只要外边去吃饭，他会点一些我喜欢吃的，原来都是点他爱吃的。另外呢，就是现在只要我给他打电话，他秒回，他不会耽误一分钟的。所以我觉得他长大了，成长了很多。另外今年年初开始，他把他的工作重心都转到天津来了，他不再到外地去了。所以其实你回归生活的这整个过程啊，其实是很多人的缩影。以前觉得高节奏的在 CBD 里面的高跟鞋的哒哒哒哒哒哒，哎呀，那就是我向往的那种精英生活。然后当你真正的回归到生活当中之后，你才会发现陪伴孩子就是幸福。他在离婚之前如果坐在这儿，那坐姿就跟你应该是一样，倍儿直，高冷范儿，眼神藐视你，他的眼神就是
但是若干年之后，你看一个家庭妇女坐在这是这个样子，你若干年以后也会这样，你怕变成这样吗？我其实很怕。这就是生活本来的它。来来来来来啊，听听老师们怎么说。妈妈后来做了那么多事，实际上就是为了去弥补。这个过程也是你自己成长的一个过程。特别是当你最后一句话，你说我这么多年的努力就是为了孩子，最后是会说我跟妈妈在一起的时光是非常快乐的。我觉得真的是回到了生活的一个本真。而你们真正开始关系变好的时候，是你们真的开始去沟通的时候。所以我想说的是，要了解了我才能够理解，理解了我们才可以跟生活和解。我最后想跟何欣说，其实那么多年跟妈妈这种斗争吧，其实伤害妈妈也伤害你自己。我看得出来这些年你其实过得特别的孤独和痛苦，但是你今天来这么一个公开的场合给妈妈道歉，实际上说是道歉，我明白你应该是更想对妈妈进行一个表白，其实就是想告诉你刚才特别想知道的那个答案。他跟你在一起那么多年，他很快乐，他很感激你回归家庭为他的付出。我觉得女儿是想向你告白这些东西，所以明天真的是一个新的开始。谢谢你们来了，祝你们母女俩越来越好。其实对于离婚家庭当中的孩子来说，如果这个离婚的消息非常的猝不及防，而且离婚的一方突然间就在他的生活当中消失了，在孩子的内心，无论他的脑子在想什么，但是他的潜意识当中都会有一种感觉，是不是我不够好，否则他为什么不为我而留下。但这种潜意识就会让他有一种非常强烈的恐惧感，他就得去找一个理由把自己从这样的一个是我不好是我导致了这样的一个可怕的结局的心境当中给拯救出来。那这个时候其实妈妈您就是替女儿来完成了这样的一个错误的承担者，而这个随着女儿的长大，随着她对生活的理解，随着妈妈的一个不断的调整，她才能够去读懂妈妈对她的这样的一种情感到底在她的生命当中意味着什么。我觉得您内在的骄傲和坚强一定也是传递给女儿非常重要的一个财富，而您勇敢地去修正自己，去承担生活，我想这也是他面对自己未来人生非常重要的一部分。你们母女都值得拥有更美好的未来，谢谢你们的到来，谢谢。我要为他点赞的一点，他既当爹又当妈，太牛了。我的眼前再次浮现出新疆那个在高空中行走的演员阿迪力，万丈悬崖，沿着一个窄窄的绳索走了很多年，您辛苦了，谢谢。为了求得一个平衡，我认为妈妈已经尽力。我们遇到太多的悲剧都是成年人为了自己的幸福把孩子当成了赌注，甚至首先割舍的对象，你表现得比他们要好很多。还有一点呢，这个妈妈身上体现了一个字，这个字证明了一个女人的强悍超乎我们的想象。男人是外表强，真正打动世界的不是外表强的男人，而叫铁汉柔情。女人最打动人的地方是外表温柔的样子藏着一颗勇敢的心，这个字叫韧。
我还是对妈妈有信心，我也相信这样坚韧的妈妈会有一个更优秀更出色的女儿，亲密有见的互相的祝福，谢谢你们的到来。因为成长的原因，因为性格所致，有的时候人总是会呈现出一种跟内心想法截然相反的一种样貌，但是自己心里非常清楚自己到底要的是什么。远的不说，就最近的人而言，我们应该尽可能的让对方放松，不要给对方压力和负担。接下来有话跟妈妈说，谢谢你来。妈妈，谢谢你来了，感谢你来到我的生活，感谢你这么多年养育我，陪伴我，你用你的青春填补了我的青春，我希望以后的日子我能也陪伴你，让你越来越好，希望你一直都健康快乐，谢谢。我希望我永远是你的港湾，永远是你的后盾。你们俩真的是就是在生活当中该开玩笑应该也开玩笑，只是在这儿啊，是我们俩人都有点紧张，现在我有点紧张。然后我们来看看他送给妈妈的礼物是什么。还挺大，啥玩意儿这么重？吃的？营养品。因为之前都是我妈妈给我做早餐，有的时候我妈比较忙，她不光早餐可能吃不上，甚至连中午饭晚饭都没空吃啊。所以我也希望妈妈能够越来身体越来越好吧，永远健康快乐年轻。你不是拿给了她，你就不用做早饭，你得给她泡。行，谢谢你们，再见。谢谢。现在我只想说谢谢你，妈妈，感谢你这么多年养育我，陪伴我，以后的日子希望你一直都健康快乐。有一个词我整场过程当中我都没说啊，他们俩是真正的相依为命，希望在他们的家庭生活当中尽可能早的出现一个充满烟火气的男人，围着围裙在厨房里面忙碌，你就有一种特别盼望一座房子能够飘出炊烟的感觉，特别喜欢，祝福他们。好的，如果你也有对不起或感谢的话想要诉说，也欢迎你来到我们的舞台分享你的故事，下期节目我们不见不散。